簡簡單單的色香味。300g 軟豆腐，滾水落大火蒸5分鐘，蒸好之後取出，倒去水分，備用。一條臘腸切粒，大火熱鍋以下1湯匙油，油熱轉中火，煎臘腸粒1分鐘。20g 蒜蓉，25g 青葱粒，1湯匙蝦皮，中火煮1分鐘。2湯匙蠔油，2湯匙紹興酒，1茶匙糖，攪勻煮滾約30秒，淋在蒸好嘅豆腐上邊，咁就做好啦。